这江哥干啥呢？啊？这干啥呢？他不是说能拿吗？能整个大气球，说能上天。我也想让我的车上天。这能上去吗？哎，试一下子，来往后去。哎呀，这能上去啊！来，吹大了以后，它不就提了起来了吗？那你试试吧。试一下子啊！四海社会名流，英雄奇趣尽显派头。知道什么是排练吗？这也不行啊，这没飞起来呀。行啊！哎，他可失败了，我操！再改进吧。改进一下子。